南韩总统尹锡悦带着夫人出发前往柬埔寨参加东协峰会，不过出发前一天，尹锡悦办公室却突然通知南韩 MBC 电视台，不让他们的记者搭乘总统专机。대통령이국민의그이많은그국민들의그세금을써가며이런해외순방을하는것은그것이중요한그국익에걸려있기때문입니다尹锡悦办公室指控 MBC 电视台多次扭曲外交报道，拒绝让他们随行采访，引发媒体联合反弹，痛批这是打压言论自由。MBC 电视台表示，这是因为他们九月时率先爆料，尹锡悦出访纽约的时候，疑似用脏话“兔崽子”称呼拜登，遭到总统记恨。다른기타뭐 KBS 나 SBS 공영방송들은아본인들은그동안정부의입맛에맞는방송만해왔다라고생각할수도있겠다라는자괴감도들지않을까하는그런우려도저는들었습니다尹锡悦这一趟东南亚行，除了出席在金边举行的东协峰会，还会去印尼参加 G20 峰会。只是他出发这一天，梨泰院踩踏事件涉嫌涅政，遭到调查的首尔龙山厅高层级官疑似在家轻生，让尹锡悦任内争议风波又添一起。另外，俄罗斯总统普京已经证实不会出席 G20 峰会，可能会透过视讯参加。专家认为，普京可能是怕遭到暗杀，才不参加峰会。TVBS 新闻于思颖综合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